举个例子，我一大师说啊，他说呢，这个邻国啊，在当时啊，一个地方啊，有一个老人家，他从20岁开始做慈善事业，修福50年，干什么？他来生想要做一个出家人，只要哪一个地方要修桥、要铺路、要做什么慈善事业，他要有钱就出钱，没钱就出力做义工。修了50年，死掉以后，到了阎罗王那个地方，阎罗王说：“你不错啊，修福报修了50年了、啊，不错、啊。你想做什么？”那老人家说：“我什么都不想做，我只想来生做一个出家人。”这个阎罗王非常惊讶，他说：“你修了50年就想做出家人了、啊？这不可能，你顶多啊做一个千户长。”千户长就是管一千个家庭。后来这个老人家说：“那个没办法做出家，那我做这个烧火僧可以吧？我整天为出家众做最卑贱的啊、烧火的僧。”阎罗王说：“烧火僧你也不够资格，50年不够资格。”那么后来他很坚持一定要做出家人呢、啊。阎罗王就给他一个机会：“那这样子好了，我再给你几年寿命，你再回去修福看看啊，就把他放回来。”所以我当时讲，邻国有一老者啊，修福50年啊，作为烧火僧不可得。但是呢，白鹤听经转生成戒幡禅师，说有一个白鹤，有一个老法师讲经呢，他就停在门外听了几分钟，听完以后飞走，死掉以后变成一个出家众，还不是普通出家众，是戒幡禅师，这三宝的功德不可思议。我们今天呢，想尽任何的办法跟三宝结缘非常重要。很多人说我拿钱去布施慈善机构跟供养三宝有没有一样？不一样，完全不一样。结的缘不同吧，一个是积极善业，一个是跟三宝结缘。三宝结缘，你未来就有得度的力量，差在这个地方。当然你说他的福报都一样，但是在福报当中呢，又多一个三宝的加持力。而在阿弥陀经上说啊，要跟三宝结缘最直接的方式就是意念弥陀的圣号，意念诸佛的圣号，最简单。所以这个地方讲，我们经常能够修本尊相应啊，我们这个菩萨很快的在生命当中成就无生法忍，而且能够成就不退转。为什么？因为本尊的护念。